你呢？不好。我们的事情叔叔阿姨不知道吧？不知道。我们忽然间变成这样，我也很难过。但是我不想他们因为我们也变得很别扭，这对你不公平。好像是我太冲动了。不，不是你的错，只是我也有我的立场，我也有我想要守护的坚持。我并不是讨厌你，也不是不想跟你做朋友，只是我不想再扰乱你的心。我明白。是呀，我们继续做朋友吧。虽然我很抱歉我对你说过的那些话，虽然我并不能违心地说接受现在的事实，但这段时间我很难受。我知道我们再也回不去了，可是我一想到你不在我身边的日子，我就觉得好难过。毕竟咱们十几年的感情，我不想从你的世界里消失。对不起。我想听的是没关系。Thank you.